女儿每月给母亲3500生活费，母亲哭诉从未拿到，查流水全家呆住。妈，我不是每个月都给您转3500吗？怎么还说没钱买药？程雪拿着手机，听着母亲王秀英在电话里的哭声，心里一阵发紧。母亲的声音断断续续传来，雪儿，妈真的1分钱都没收到过，这个月连买菜的钱都没有了。程雪愣在那里，手机差点掉到地上。程雪放下手机，脑子里一片混乱。她清楚的记得，从2年前开始，每个月15号，他都会准时给母亲转账3500元生活费。张磊从厨房走出来，看见妻子脸色发白，怎么了？程雪把刚才的通话内容告诉了丈夫。不可能吧，你每次转账我都看见了。张磊皱着眉头，会不会是妈年纪大了，忘记了？程雪摇摇头，妈才63岁，脑子清楚着呢。他拿出手机翻看转账记录，你看每个月都有，从来没断过。张磊凑过来看，手机屏幕上确实显示着一笔笔3500元的转账记录，收款人显示的是王秀英。他挠挠头，那钱去哪儿了？程雪越想越不对劲，母亲平时节俭惯了，3500元对她来说应该够用了，怎么会说1分钱都没收到？我得回去看看妈。程雪起身去拿外套，心里有种不好的预感。2个小时后，程雪赶到了母亲居住的老小区。王秀英住在3楼，是一套2室1厅的老房子。程雪的弟弟程伟结婚前也住在这里。妈，程雪敲门进去，看见母亲正坐在沙发上发呆。王秀英看见女儿，眼泪又掉下来了。雪儿，你来了。她拉着程雪的手，妈真的没收到你的钱，银行卡里除了退休金，什么都没有。程雪仔细观察母亲的表情，王秀英的眼神清澈，不像是在撒谎。她心里的疑惑更深了。妈，您的银行卡在哪里？我们去查查。王秀英指指卧室，在抽屉里，你去拿吧。程雪走进母亲的卧室，从床头柜抽屉里找到了那张熟悉的银行卡。这张卡她见过很多次，当初办卡的时候，她还陪着母亲去的银行。她拿着卡回到客厅，仔细看了看卡号。突然他愣住了，02程雪盯着手里的银行卡，又拿出手机对比转账记录，卡号是对的，没有任何问题，收款人也确实是母亲的名字。妈，您最近有去银行查过账吗？程雪坐到母亲身边，王秀英摇头，我不太会用那些机器，每次都是程伟帮我取钱的。他叹了口气，上个月我想取点钱，程伟说卡里没钱，让我别瞎操心。听到弟弟的名字，程雪心里咯噔一下。程伟今年32岁，一直没有稳定工作，做些零工维持生活。去年刚结婚，经济压力不小。程伟最近怎么样？程雪试探着问。还是老样子，前段时间说要做什么投资，向妈借钱。王秀英摇摇头，我哪有钱借给他啊？程雪的心沉了下去。她想起几个月前，程伟确实提过要做生意，还问他能不能借点钱，被他拒绝了。妈，程伟多久来看您一次？他倒是经常来，差不多每周都来，有时候还帮我买菜做饭。王秀英提起小儿子，脸上露出慈爱的笑容，就是看起来总是愁眉苦脸的，可能是生活压力大吧。程雪点点头，心里已经有了猜测，但她不敢确定，毕竟程伟是他的亲弟弟，从小一起长大，虽然有些不务正业，但应该不会做出这种事情。妈，明天我陪您去银行查一下流水，看看到底是怎么回事。程雪握住母亲的手，如果真的有什么问题，我们一定要搞清楚。王秀英点头，好，明天我们就去银行。她停顿了一下，雪儿，你说会不会是银行搞错了？程雪苦笑了一下，希望是这样吧，但她心里清楚，银行出错的可能性很小，更大的可能是家里出了问题。当天晚上，程雪回到自己家，把情况详细的告诉了张磊。丈夫听完后，脸色也变得严肃起来。你怀疑是程伟？张磊直接问出了程雪不敢说的话。程雪沉默了一会儿，我不知道，但是妈说程伟经常帮他取钱，而且最近他确实缺钱。他揉着太阳穴，我真希望不是他。03第二天上午，程雪请了假，陪着母亲来到银行。银行大厅里人不多，他们在柜台前排队等候。您好，我想查询一下这张卡最近2年的交易流水。程雪把母亲的银行卡和身份证递给工作人员，工作人员操作了一会儿，
然后递过来一份厚厚的流水单，这是最近2年的完整记录。程雪接过流水单，手有些颤抖，她快速翻看着每一页，寻找自己转账的记录。很快，她找到了，每个月15号确实有3500元进账，显示的是程雪转入，但是紧接着，通常在当天或者第2天就会有3500元的取款记录。妈，您看这里。程雪指着流水单，钱确实到了您的账户，但是很快就被取走了。王秀英戴上老花镜，仔细看着流水单，她的脸色越来越难看。这些取款记录我一笔都不记得。程雪继续往下看，发现不仅仅是她转的3500元被取走，连母亲的退休金也经常被大额提取。在一些流水记录上，她看到了取款地点和时间。妈，您还记得上个月18号下午2点您在做什么吗？程雪指着其中一笔取款记录。王秀英想了想，那天下午我在家里看电视，没有出门啊。她看着女儿，眼中有了恐惧。雪儿，这是怎么回事？程雪的心情越来越沉重。流水单显示，那笔取款发生在离母亲家只有2个街区的 ATM 机上，取款金额是5000元。他继续查看，发现大部分取款都发生在同样的几个 ATM 机上，而且时间通常是工作日的下午或者周末。这个时间段正好是程伟经常来看母亲的时候。妈，您的银行卡密码除了您，还有谁知道？程雪问出了关键问题。王秀英犹豫了一下，就是程伟知道，因为我有时候记不住，他帮我取过几次钱。他的声音越来越小，不会是他吧？程雪没有立即回答，而是拿出手机拨通了程伟的电话。电话响了很久才接通。姐，怎么了？程伟的声音听起来有些紧张。程伟，你现在在哪里？我和妈在银行查流水，有些事情需要问你。程雪尽量保持平静的语气。电话那头沉默了几秒钟。我在外面谈生意，有什么事情电话里说不行吗？不行，你现在就过来，妈的银行卡出问题了。程雪的语气变得严厉。京都银行人民路支行，我们在这里等你。04挂断电话后，程雪和母亲在银行大厅的休息区等待。王秀英紧紧握着女儿的手，脸上写满了担忧。雪儿，如果真的是程伟，我们该怎么办？母亲的声音颤抖着。程雪拍拍母亲的手，妈，先别胡思乱想，等他来了再说。但他心里已经基本确定了真相。40分钟后，程伟匆匆赶到银行，他脸色苍白，眼神有些躲闪，看见程雪和母亲时明显愣了一下。姐，妈，出什么事了？程伟坐到他们对面，声音有些发颤。程雪把流水单递给他，你自己看看。程伟接过流水单，眼睛快速扫过那些数字，他的脸色越来越难看，手也开始微微颤抖。程伟，这些取款记录是怎么回事？程雪直视着弟弟的眼睛，妈说她从来没有取过这些钱。程伟低着头，沉默了很久。银行大厅里的人来来往往，他们3个人坐在角落里，气氛压抑的让人窒息。说话啊！程雪提高了音量，2年来我给妈的7万多块钱都被你取走了。王秀英看着小儿子，眼泪开始往下掉。程伟，你告诉妈，这不是真的。程伟终于抬起头，眼中也有了泪水。他看了看母亲，又看了看姐姐，张了张嘴，却说不出话来。你还有什么好说的？程雪的声音里带着愤怒。妈省吃俭用，连药都舍不得买，你却把她的钱都取走了。我没想到会这样的。程伟终于开口了，声音小得像蚊子叫。我以为过几个月就能还上的。这句话等于承认了所有的指控。王秀英听到后，整个人都瘫在了椅子上。程雪感到一阵天旋地转，虽然之前已经有了心理准备，但听到弟弟亲口承认，她还是感到震惊和愤怒。过几个月就能还上。她冷笑一声，你知道妈这2年过的什么日子吗？她为了省钱，连肉都不舍得买，有病了也不去医院。程伟埋着头，不敢看母亲和姐姐的眼睛。我真的不是故意的，我投资失败了，想着赚了钱就还给妈。投资？程雪的声音更加愤怒。你拿妈的养老钱去投资，你有什么权利这样做？05银行大厅里，其他客户偶尔投来好奇的目光。程雪努力控制着自己的情绪，不想让母亲更加难堪。妈，我们回家再说吧。程雪扶起母亲，王秀英的脸色惨白，
看起来随时可能晕倒。三个人默默地走出银行，程伟跟在后面，像个做错事的孩子。到了母亲家里，程雪让母亲坐下休息，然后转身面对程伟：现在你告诉我，这些钱到底去哪里了？程雪的声音很冷静，但眼中的怒火清晰可见。程伟坐在沙发边缘，双手紧握在一起。去年我和朋友合伙做生意，投了5万块钱，结果被骗了。他的声音越来越小。后来我想着炒股能赚回来，就又拿了一些钱。程雪冷笑，你拿了7万多，我真的以为能赚回来的。程伟抬起头，眼中满是懊悔。姐，我知道错了，我一定会还给妈的。王秀英坐在沙发上，一直没有说话。她看着小儿子，眼神复杂，有愤怒，有失望，更多的是心疼。程伟，妈不是心疼钱。王秀英终于开口了，声音沙哑，你缺钱为什么不直接跟妈说？为什么要偷偷摸摸的拿？程伟听到这话，眼泪终于掉了下来。妈，我不敢说，我怕你担心，怕姐姐骂我。他跪在母亲面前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担心。程雪气得发抖，你让妈饿着肚子，你怕她担心？你知道妈上个月为了省钱，连降压药都停了吗？程伟听到这话，脸色更加苍白。他不知道母亲竟然连药都舍不得买。妈，您的血压药停了？程伟颤声问道。王秀英点点头，药太贵了，我想着可能不吃也没关系。他看着儿子，程伟，你做的这些事，妈真的很伤心。程雪看着这一幕，心情五味杂陈。她愤怒程伟的行为，但看到母亲的痛苦，她也很心疼。程伟，现在说什么都晚了。程雪冷静地说，你现在有多少钱能还给妈？程伟摇摇头，我现在没有钱，但是我会想办法的。想办法？程雪冷笑，你已经想了2年的办法了。他从包里拿出一张纸，这是欠条，你给我签了。程伟看着姐姐手中的纸，上面写着，本人程伟因个人原因挪用母亲王秀英银行卡内资金共计73500元，承诺在1年内全额归还，如不能按时归还，愿意承担相应法律责任。姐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程伟有些慌了，什么意思？程雪的眼神冰冷，你拿了妈的钱就要还，如果你不愿意签，我们就报警，让警察来处理。06程伟拿着欠条，手在颤抖。他知道如果报警，自己可能面临刑事责任，但签了这个欠条，就意味着承认了所有的过错。程伟，签吧。王秀英看着儿子，声音疲惫，妈不想看到你进监狱。听到母亲的话，程伟终于拿起笔，在欠条上签下了自己的名字。程雪接过欠条，仔细检查了一遍，然后收进包里。他看着程伟，眼神依然冷漠。从今天开始，妈的银行卡我收走了。姐，我以后不会再碰妈的钱了。程伟急忙说道，不会再碰。程雪冷笑，你已经没有机会了。他转向母亲，妈，我给您重新办一张卡，这张卡只有您知道密码。王秀英点点头，她已经不再信任小儿子了。程雪从包里拿出一叠现金，放在茶几上，这里是1万块钱，妈，您先用着。他看了程伟一眼，至于你欠的钱，我先垫上，但你必须还给我。程伟连连点头，姐，我一定还，我会去找正经工作的，最好是这样。程雪站起身，还有，以后你来看妈，我欢迎，但是如果让我发现你再有任何不轨行为，我绝不会手软。程伟低着头，我知道了，姐。程雪收拾好东西，准备离开。她走到母亲身边，轻声说，妈，以后您有什么需要，直接给我打电话，不要再相信任何人。王秀英握住女儿的手，雪儿，妈对不起你，让你操心了。妈，这不是您的错。程雪的眼中也有了泪水，是我没有保护好您。程伟在一旁听着，心如刀割。他知道自己不仅伤害了母亲，也让姐姐失望透顶。当天晚上，程雪回到家，把整件事的经过告诉了张磊。丈夫听完后，愤怒地拍了桌子，程伟怎么能做出这种事？事情已经发生了，现在只能想办法补救。程雪靠在沙发上，感到身心俱疲。我已经决定了，以后每个月给妈5000块钱，让她过得好一些。张磊赞同的点点头，应该的，妈受了这么多委屈。他停顿了一下，程伟那边你打算怎么办？看他的表现吧。程雪叹了口气，
如果他真的能改，我会给他机会，如果他还是老样子，那就别怪我不客气了。3个月后的一天，程雪接到母亲的电话，王秀英在电话里的声音很紧张，雪儿，你快来一趟，程伟又来找我要钱了。程雪立即放下手头的工作，赶到母亲家。她推开门，看见程伟正坐在客厅里，脸色阴沉。姐，你来的正好。程伟看见程雪，语气有些不善，我现在急需用钱，你能不能先借我2万？程雪冷冷的看着他，借钱？你之前欠的钱还了吗？那个需要时间，但是现在我真的急用。程伟站起身，我找到了一个很好的项目，只要投资2万块钱，半年就能赚回来。听到这话，程雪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，程伟竟然还想着投资赚钱，一点都没有悔改的意思。程伟，你脑子是不是有病？程雪的声音提高了，你上次投资的钱打了水漂，现在还想投资？程伟有些急躁，姐，这次不一样，这个项目是朋友介绍的，绝对靠谱。程雪看着弟弟，心彻底凉了。他本来还抱着一丝希望，希望程伟能真正悔改，但现在看来，他根本没有反省。妈，程伟刚才对您说了什么？程雪转向母亲，王秀英有些害怕地说，他说如果我不给他钱，就不管我了，让我以后别指望他。程雪听到这话，彻底愤怒了，他转身面对程伟，眼中的怒火几乎要喷出来。7秒，程伟，你还是人吗？程雪的声音在房间里回荡，你拿了妈的钱，现在还要威胁他？程伟似乎也意识到自己说错了话，但嘴硬道，我只是着急，我没有威胁妈，没有威胁。程雪冷笑，你说不管妈了，这不是威胁是什么？王秀英坐在沙发上，看着2个孩子争吵，心如刀割。她没想到事情会发展到这个地步。程伟，你听好了。程雪走到弟弟面前，从今天开始，你不要再来烦妈了，她的事情我来管。凭什么？她也是我妈。程伟也怒了，你以为你给了她点钱，就可以把我赶走吗？就凭你拿了妈7万多块钱？程雪毫不示弱，你有什么脸面在这里大呼小叫？2人的争吵声越来越大，王秀英终于忍不住了，你们别吵了。她站起身，眼泪直流，我这是造了什么孽啊？2个孩子为了我吵成这样。看到母亲哭了，程雪和程伟都停下了争吵，房间里一时间安静下来，只有王秀英的哭声。妈，对不起。程雪走到母亲身边，我不该在您面前和他吵架。程伟也有些不好意思，但他依然没有放弃。姐，我真的需要这笔钱，你就帮帮我吧。程雪看着弟弟，心中的最后一丝希望也破灭了。他本以为经历了上次的事情，程伟会有所改变，但现在看来，他依然是那个不知悔改的人。程伟，我最后问你一次。程雪的声音变得很平静，你欠妈的钱，打算什么时候还？程伟犹豫了一下，等我这次投资成功了，我连本带利一起还。听到这个回答，程雪彻底失望了。她从包里拿出手机，开始拨打电话。你打给谁？程伟有些紧张。报警。程雪冷冷地说，既然你不打算还钱，那就让法律来解决吧。程伟一听要报警，立即慌了，他上前想要抢程雪的手机。姐，你不能报警，我是你弟弟。弟弟。程雪冷笑着避开他的手，你做这些事的时候，有想过我是你姐姐，她是你妈妈吗？王秀英看到2个孩子又要发生冲突，赶紧上前阻止，雪儿，别报警。程伟，你也冷静一点。程雪看着母亲恳求的眼神，心软了，她收起手机，但表情依然严肃。妈，这是最后一次。08。程雪转向程伟，我给你2个选择，第一，立即离开这里，以后不要再来烦妈，你欠的钱我不追究了。程伟眼中闪过一丝希望。第2个选择呢？第2，你现在就跟我去派出所，我们把账算清楚。程雪的语气不容商量，选择权在你。程伟在2个选择之间挣扎，离开意味着他再也不能从母亲这里拿到钱，但是报警的话，他可能面临更严重的后果。我选第1个。程伟最终做出了选择，声音很小。很好。程雪点点头，那现在你就走吧，以后不要再出现在妈面前。程伟看了看母亲，王秀英正低着头擦眼泪，她想说些什么，但最终什么都没说，默默地走向门口。
到了门口，程伟停下脚步，回头看了一眼，妈，对不起。王秀英抬起头，看着小儿子的背影，心如刀割，但她没有说话，只是点了点头。程伟走了，房间里只剩下程雪和母亲2个人。王秀英坐在沙发上，眼泪止不住的流。妈，别难过了。程雪坐到母亲身边，轻抚着她的后背，这样对大家都好。他毕竟是我儿子啊。王秀英哽咽着说，我知道他做错了，但是让他永远不要回来，我心里不好受。程雪理解母亲的心情，但她也知道，如果不断绝程伟的念想，类似的事情还会发生。妈，如果他真的知错了，总有一天会回来的。程雪安慰道，但是现在他还没有真正悔改。王秀英点点头，她知道女儿说的对。程伟刚才的表现证明，他并没有从之前的事情中吸取教训。接下来的几个月，程雪每周都会来看母亲，有时候还会带着张磊一起来。王秀英的生活逐渐恢复了正常，她重新开始吃药，身体状况也有所好转。程伟真的没有再出现过。偶尔王秀英会问起他的消息，程雪总是说不知道。其实他也很想知道弟弟现在怎么样了，但他不后悔自己的决定。有一天，程雪在整理东西的时候，发现了程伟签的那张欠条。他看着上面的字迹，心情复杂。这张纸见证了一个家庭的破裂，也见证了他的成长。妈，如果有一天程伟真的改好了，您还会原谅他吗？程雪问母亲。王秀英想了想，如果他真的知错了，我当然会原谅他，他是我儿子。他停顿了一下，但是我不会再信任他了。程雪点点头，她理解母亲的心情，血浓于水，但信任一旦破裂，就很难修复。91年后的春节，程雪和张磊陪着王秀英过年，3个人围坐在餐桌前，虽然人数不多，但气氛很温馨。妈，这一年您过得怎么样？程雪给母亲夹菜，很好，比以前好多了。王秀英笑着说，不用担心钱的问题，身体也养好了，就是有时候想程伟。程雪沉默了一会儿，妈，如果您真的想他，我可以去找找他。王秀英摇摇头，算了，如果他想回来，自然会回来的。就在这时，门铃响了，3个人都愣了一下，这个时间谁会来拜年？程雪去开门，门外站着一个熟悉却又陌生的身影，程伟。但此时的程伟和1年前相比，变化很大，他瘦了许多，脸上的轻浮不见了，取而代之的是成熟和沧桑。姐。程伟看见程雪，声音有些颤抖，我能进来吗？程雪看着弟弟，心情复杂，他没有立即回答，而是转身看向母亲。王秀英听到程伟的声音，身体僵了一下，然后慢慢转过头。当他看到站在门口的儿子时，眼泪瞬间涌出。程伟。母亲站起身，声音哽咽。程伟看到母亲，再也控制不住情绪，眼泪大颗大颗的掉下来。妈，我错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程雪看着这一幕，心中五味杂陈。她让开身子，进来吧。程伟走进屋里，看到餐桌上丰盛的年夜饭，心中更加愧疚。他跪在母亲面前，妈，这一年我想了很多，我知道自己以前做的事情很混蛋，我对不起您，也对不起姐姐。王秀英看着跪在地上的儿子，心疼的不得了，她想去扶他，但又有些犹豫。程伟，你这一年在做什么？程雪冷静的问。程伟抬起头，我去了南方，在工厂里打工。他从口袋里拿出一个厚厚的信封，这里是3万块钱，是我这一年攒下的，全部还给妈。程雪接过信封，打开看了看，里面确实是厚厚的现金。他有些意外，没想到程伟真的去打工赚钱了。妈，我知道3万块钱还不够，但这是我现在能拿出的全部。程伟继续说，剩下的钱我会继续努力赚，一定全部还给您。王秀英终于忍不住，上前扶起儿子，程伟，你起来，跪着说话像什么样子？程伟被母亲扶起，但依然低着头，不敢看母亲和姐姐的眼睛。程伟，钱的事情我们先不说。程雪看着弟弟，我想知道你是真的改了，还是又遇到什么困难了？程伟抬起头，直视姐姐的眼睛，姐，我真的改了。这一年在外面，我吃了很多苦，也想明白了很多事情。他停顿了一下，我不会再做那些不切实际的梦了，我只想踏踏实实的工作，好好孝敬妈。
时程雪仔细观察着弟弟的表情，想要从中看出他是否在撒谎，但程伟的眼神很真诚，没有以前那种轻浮和不踏实。程伟，如果妈原谅你，你打算怎么做？程雪继续问。我想在本地找个工作，这样可以经常来看妈。程伟认真的说，我不会再向妈要1分钱，相反，我要每个月给妈生活费。王秀英听到这话，眼中闪过欣慰的光芒，这才是她希望看到的儿子。程伟，你知道妈这1年过得怎么样吗？程雪决定让弟弟了解事情的严重性，他因为你的事情，血压一直不稳定，经常失眠。程伟听到这话，脸色更加苍白，妈，都是我的错，我害您生病了。不是生病，是心病。王秀英看着儿子，妈不是心疼钱，是心疼你不懂事，心疼这个家差点散了。程伟点点头，妈，我懂了，以后我不会再让您担心了。程雪看着母子2人，心中的怒气慢慢消散，她能感受到程伟的变化，这种变化是发自内心的。程伟，我可以给你一个机会。程雪说，但是有条件。程伟急忙点头，姐，您说什么条件我都答应。第一，你必须找到正当工作，不能再做那些投机取巧的事情。程雪竖起1根手指。第二，妈的银行卡和存折，你永远不能碰。程伟连连点头，我答应，我一定做到。第三，如果你再让妈伤心，我绝不会原谅你。程雪的表情很严肃，这是最后一次机会。程伟郑重的点头，姐，我发誓，如果我再做对不起妈的事情，您可以报警抓我。王秀英看着2个孩子，心中既欣慰又担忧，她希望程伟真的能改好，但也担心他只是一时冲动。好了，既然都回来了，就一起吃年夜饭吧。王秀英招呼大家坐下，一家人在一起比什么都重要。程雪去厨房给程伟拿了碗筷，4个人重新围坐在餐桌前，虽然气氛还有些尴尬，但至少一家人又团聚了。程伟在饭桌上很少说话，大部分时间都在听母亲和姐姐聊天，偶尔王秀英问他什么，他都认真回答，态度很诚恳。饭后，程雪和张磊准备回家，临走前，程雪把程伟叫到一边，程伟，我今天之所以愿意给你机会，不是因为你拿了3万块钱回来。程雪认真的说，是因为我看到了你的改变。程伟点点头，姐，我知道，我会珍惜这个机会的，希望如此。程雪拍拍弟弟的肩膀，妈年纪大了，经不起折腾了，你要记住这一点。程伟郑重的点头，我记住了，姐。程雪和张磊离开后，程伟陪着母亲收拾碗筷。王秀英看着儿子忙碌的身影，心中五味杂陈。程伟，你真的不会再犯了吗？母亲问出了心中的担忧。程伟停下手中的活，转身看着母亲，妈，我用我的人格保证，我不会再犯了。他的眼中有坚定，也有悔恨。这1年在外面，我每天都在后悔，后悔伤害了您，后悔让姐姐失望。王秀英点点头，她选择相信儿子，毕竟人总是会犯错的，重要的是知错能改。就这样，程家的这场风波暂时平息了。程雪每月依然给母亲转生活费，程伟也在本地找到了一份保安的工作，虽然收入不高，但很稳定。时间慢慢过去，程伟确实在努力改变，他每周都会来看母亲，有时候还会带些小礼物。更重要的是，他开始每月给母亲1000块钱生活费，虽然不多，但这是他真心的表达。程雪看到弟弟的变化，心中也很欣慰。他知道这个家庭虽然经历了风波，但最终还是走向了和谐。1年多以后，程雪在整理抽屉时，又看到了那张欠条。他看着程伟的签名，想起了这段不愉快的经历。最终，他决定把这张欠条撕掉，不是因为钱的问题已经解决，而是因为他相信程伟真的改变了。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家庭中的信任一旦破裂，修复起来需要时间和真心。程雪每月给母亲的3500生活费风波，最终以和解收场，但留下的教训值得所有人深思。